大家好啊，今天给大家来拍一套三海名胜的一楼哈，步梯的一层，有空调供暖的。这小屋太暖和了，上个住户他供的暖气，然后他到期了，他不租了。现在你进来的话，还能享受这个暖气哈，这个暖气特别的热，这个是暖气片，然后是地暖，全屋的地暖，这个可热了，现在摸的哈，这个你要是现在来住的话，也是免费给你用了。刚做完保洁，也特别的干净。全自动的洗衣机有点小，不过一个人住或俩人住肯定够用哈。一室一厅的，5500块钱一整年，三海名胜。这在小区的最后一排，前面可能有路，那也不是走主车的路，就是停车的哈，有停车的位置。看这个大衣柜，大不大？是不是挺好的？1.8米、2米的大床。这个房主原来是自己住了，然后去年一个小伙租的，他把供暖费也交了，然后现在到期了，他也不打算过来了，所以就不租了。还带一个花园，挺大一个花园哈。喜欢种菜的，或者是老年朋友，或者是年轻人想养宠物的。去年的小伙他就是因为养狗，养了好大一条狗，所以他才租的这套房子。一楼有一点点掉墙皮，如果你嫌弃的话，我就给你修上；如果你不嫌弃的话，就这样住，不怨你，走了也不会怪你哈。大冰箱，天然气，有天然气的厨房，保洁做的非常干净，窗都擦了哈。三海名胜小区正规的一室一厅，喜欢的联系我。还带个空调，5500一整年。这套房我觉得得数抢哈，它这个家具什么的都挺好的。